马 K5，来自于邯郸客户妈妈送给自家儿子的一台越野载车。它的排量呢是300排量，落地价格是7800，中规中矩的一款越野载车。刚才我也给老铁路试了一下啊，没有任何问题了，咱们就物流发走。按照客户的要求，档位显示器还有射灯、防摔的离合、防摔的刹车安排到位。出厂是自带大拧油的啊，它的整体的高度是为88，坐下去以后呢，基本上就在85之间，非常的好操控，适合一些新手啊、一些年轻人们来选择，包括一些放牧的。轴距短，300的发动机，暴力小钢炮，给人就翘头。你要说练练玩翘头啊，这个车还是非常适合的啊。这款车自古以来就卖得非常的火爆，而且呢还是一个新手的入门车型，7800包运，而且送的改装，老铁们值不值？感谢老铁们的支持，马上开始给邯郸客户进行的发货走起。